大家好，我是当当，今天来教大家勾这个非常迷你的小猫咪。勾法呢特别简单，但是成品的效果非常可爱的是吧？这个小猫咪呢，它这个高度呢大概有将近4厘米的样子。那咱们呢可以挂在手机上或者包包上当一个小挂饰。我近期呢就是非常迷恋这种非常小巧的小物件。咱们先来看一下用到的工具，钩针呢，2.5到3.0的都可以。我这个大小呢，用的是中粗的牛奶棉来钩的，就是中粗的牛奶棉呢，就搭配2.5到3.0左右的钩针。那如果大家呢想钩的更小一点，用那种中细的牛奶棉的话呢，就可以搭配2.0左右的钩针，这个看大家喜好。然后一把小剪刀，这个家用的剪刀就可以。新手呢，准备几个记号扣。这个记号扣呢，我店里也有那种金属的，都可以。还有这种定位针，那这个定位针呢，是咱们在这种耳朵，包括这个腿部，它呢定位使用的，防止呢缝歪掉。还有就是这个，哎呦。眼睛，这个眼睛呢，黑豆眼，这个是直径是5毫米的，需要两个。那勾这个小猫咪呢，所需要的线材、工具，大家呢都可以搜索我的淘宝店铺“当当手编馆”，或者呢直接搜索店铺号269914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咱们来学习。咱们先来看一下图解。那这个图解呢，在我的微博还有微信公众号里面呢都有，都是当当手编馆，大家呢可以搜索一下。这个呢是我根据我做的电子版呢手抄了一份，方便给大家呢讲一下。咱们在看图解之前呢，首先呢要看的是这个钩织符号，X 呢是短针，V 呢是短针加针，A 是短针减针。然后这个呢，刚才忘写了。CH 呢是锁针，这个呢就是咱们钩这个小猫咪的时候呢用到的所有针法。它这个图解呢，圈数就是这一列呢是圈数，第二列呢是加减针的情况，最后第三列呢是这一圈钩完之后的总针数。备注上面呢，我一般写的是需要用到的颜色。或者是其他说明，咱们来看，第一圈呢是用圈起的方法勾6个短针，现在呢给大家来示范。圈起呢其实就是环形起针法，把这个线呢在自己左手的食指上，咱们绕两圈，拿下来。小拇指这样绕一下线，用食指挑起来，捏住，把钩针呢插入进去，先把这个线挑出来。第一圈呢，咱们是要在这个洞里钩6个短针，钩织之前先立一个辫子针。好，现在呢，咱们在这个洞里连续钩6个短针，看我示范，短针。钩针呢，插入进去，绕线出来，绕线一次拉过两个线圈，这个呢就是一个短针的钩法。现在呢，咱们在钩好了这个短针上面，大家看，咱们每钩好一针之后呢，在这一针的右上方呢，都有这样一个小辫子，那这个小辫子呢，也叫这一针的针目，咱们可以在它的这个辫子上面呢做一个记号，这个是这一圈呢勾到最后引拔的位置。好，接下来呢再勾第二个短针。第三个。四，
老给大家做错误示范了，老这样挑线。六，可能是我新换了一根钩针吧，哼，这个钩针都是越用越熟练，刚开始用动觉得有点别扭。二四六，现在呢，把这个钩针呢这样拿出来，线圈拉大，咱们要把这个线圈呢给收拢。哎呦，拉动最先留的这个小线头，同时呢观察一下这上面的两根线，哪一根线在活动？我们要先拉紧活动的这一根线，这一根对吧？咱们要拉紧它，先拉紧它，把它拉得尽量紧一点，再拉动最先留的这个线头，抽紧。好了，那这个线呢，咱们断掉，钩针呢插入进去。现在呢，咱们就要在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呢引拔结束了，把这个记号扣呢取下来，钩针呢，大家看引拔针的钩法，钩针呢插入进去，绕线出来，再绕过钩针上面的这个线圈，这个呢就是一个引拔针，大家看一下。引拔针勾完之后呢，在这个钩针的下方形成了一个辫子，对吧？这个是引拔形成的辫子，咱们得把它抽紧，不然的话呢，新手朋友呢就容易把它当成一针，就会多针了。现在呢，咱们一定要数一下，看这上面是不是六个辫子，都数出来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六个辫子就对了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第二圈，这个第二圈呢是六 V， 就是勾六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看我示范，每次呢勾之前呢都要先立一个辫子针。接下来，短针加针的意思呢，就是在每一个辫子里面呢都勾两个短针。看我示范。咱们先插入进去，勾一个短针。那新手呢，记得在勾好的第一个短针，它形成的这个小辫子上面呢，做一个记号。接下来继续还插入进去，还从刚才那个辫子里插入进去，再勾一个短针。这个就是短针的加针，顾名思义嘛，勾了两个短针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在下一个辫子里面呢，咱们也勾两个短针。这样就加针了两次了，这一圈呢，一共是加针六次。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三次。然后再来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四次，继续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五次，一个短针。两个短针六次，那前几圈呢，我都，每一针呢给大家都示范，往后呢，咱们就重复的话呢，就给大家示范一组。勾好之后呢，咱们把记号扣取下来，在做记号这个地方呢，引拔结束。同时呢，把引拔形成这个辫子呢给抽紧。好。那新手朋友呢，我很建议大家呢，前几圈在勾完之后呢，都要数一下针数。第二圈的针数呢，应该是12针，大家数一下。如果呢，针数不对，那肯定是有勾错的地方。现在看一下第三圈，
第三圈呢是 xv 乘以六，它的意思呢就是，这个括号的意思就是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这个呢为一组，重复六次。好，给大家呢示范，仍然是咱们呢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在第一个辫子里面呢，咱们勾一个短针，勾完这个短针之后呢，在这个短针它形成的辫子上面呢，咱们做一个记号。好，下面呢，勾一个短针的加针，就是勾两个短针在下面这个辫子里，这样一组短针和短针加针，也就是括号里面的这个 XV 呢，就完成了。咱们呢，一共重复六次。再给大家示范一组：短针。短针加针，好，那大家呢就这样重复着往下面勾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，勾完之后呢，勾完之后停下来吧。那这六组短针和短针加针勾完之后呢，是这个样子。咱们勾对的话呢，最后一针呢应该是加针的地方。现在呢，把这个记号扣取下来。引拔结束这一圈，现在呢，看下面一圈，第四圈，第四圈呢是 V2X 乘以六，就是一个短针加针，两个短针，这样为一组，重复六次。好，咱们给大家示范。先来勾短针加针，仍然是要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每一圈呢都记着立辫子针。接下来在第一个辫子里面呢，咱们勾两个短针，一、二。那勾完这两个短针之后呢，大家呢，新手呢要记得在第一个短针，它的辫子上面呢，做一个记号。短针加针结束之后呢，勾两个短针，一、二。那这样呢，咱们就勾好了一组 V2X，就是短针加针和两个短针。再给大家示范一组。勾一个短针加针，接下来勾两个短针，一、二。好，那大家呢就这样重复着往前面勾，勾六组，勾六组之后呢，再做记号这个地方呢，引拔结束。第四圈勾完之后呢，是这样。来看第五圈，这个第五圈呢是 3xv 乘以六，大家到现在应该是这个图解，看这个图解应该是没问题了，是吧？就是咱们勾三个短针，勾一个短针的加针，这个呢为一组，重复六次。而且呢，大家也会发现，其实呢，这种图解呢，它都是非常有规律的。你看，从三四五这三圈呢，都是每一圈呢都多加了一针，是吧？就是第三圈是，一个短针一个短针加针，第四圈呢就是两个短针一个短针加针，第五圈呢就是三个短针一个短针加针，这样重复六次。好，给大家呢示范一下。首先呢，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。
咱们勾三个短针，一，勾完第一个短针之后呢，在这个上面做一个小记号，一，三，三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。一、二，好，那这样呢，一组呢就完成了。再给大家示范一组，先勾三个短针，再勾一个短针加针。好，那这样呢，大家呢就按照这种方法，咱们呢重复六组，在做记号的地方呢引拔结束。那第五圈咱们勾完之后呢是这样的，现在呢看一下，咱们看一下第六到第十圈呢勾30个短针，那就是第六到第十圈的勾法呢是完全一样的。现在呢来给大家示范一下。这个呢，咱们不用数针数，勾30个短针呢，咱们就是只要勾一圈的短针就行了，只要前面勾的是对的，这个针数呢是不会错的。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接下来呢就是在每一个辫子里面呢都勾一个短针，这样不加不减的勾一圈就好了。新手呢，记着在这个上面做记号，就是这样。咱们在每一个辫子里面呢，都勾一个短针。好，那我就不再重复给大家示范了，咱们。勾完之后呢，这一圈勾完之后呢，在这个第一针上面的这个辫子里面呢，引拔结束，就是第六圈呢就勾好了。勾好之后呢，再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咱们呢把第七到第十圈也给勾好。第十行勾完之后呢，这个样子的。现在呢，咱们来看，我老是说行，好吧，第十一圈。第十一圈呢是 3xa 乘以六，就是呢咱们勾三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减针，a 是短针减针，这样呢这样为一组，重复六次，给大家示范，主要就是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短针减针勾法。那我就不再做记号了，大家呢记着，新手朋友呢记着做记号扣。勾三个短针，一、三。勾完三个短针之后呢，咱们勾一个短针减针，看示范，钩针呢插入进去，绕线出来。钩针上面呢两个线圈不管它，再从下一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。钩针绕线，一次性拉过三个线圈，这个呢就是一个短针减针的钩法。接下来继续，先勾三个短针，一、二、三，再勾一个短针的减针，插入，绕线出来。再插入，绕线出来，绕线一次性拉过三个线圈，这样呢就给大家示范了两组了，再示范一组，主要大家看这个短针减针的勾法，一，先勾三个短针，二，三，接下来咱们勾一个短针的减针，
钩针插入绕线出来，再插入绕线出来，一次性拉过三个线圈。那这样呢，就给大家示范了三组了，大家呢就按照这种方法，咱们呢再钩三组，引拔结束。那第十一圈勾完之后呢，这样，现在呢来看第十二圈。这个十二圈呢是 A2X 乘以6，就是勾一个短针减针，勾两个短针，这样为一组，重复六次。这一圈呢是先勾短针减针，我这样来写图解呢，这样的话呢，它就可以错开加针了。先勾短针减针，钩针从第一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再从第二个辫子里插入，绕线出来，一次性拉过三个线圈。那在这个上面呢，做一个记号扣，引拔呢在这个辫子上面引拔。一个短针的减针，接下来两个短针，这样为一组了。再给大家示范一组。先来短针的减针，那咱们在勾这个短针减针的时候呢，左手的食指拉线是吧？咱们可以拉线稍微紧一点儿，这样的话呢，因为短针减针它难免会有痕迹，拉线紧一点的话呢，它这个痕迹呢就小一些。好，给大家呢示范了两组了，那大家呢就这样，咱们重复六次。十二圈勾完之后呢，看十三圈。十三，哎，这上面有个小头发。十三圈呢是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减针，重复六次。那这个呢，其实也叫隔一减一。给大家呢示范一下。先来。咱们勾到最后的时候呢，它这个越来越小，越小了，咱们可以把它给捏扁，这样来勾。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减针。那这样呢，就勾了一组了。再给大家示范一组，仍然是把它给捏扁。一个短针。一个短针的减针，大家呢就这样，咱们重复六次。这个十三圈勾完之后呢，小猫咪的主体部分呢就勾好了，咱们把这个线圈呢拉大，留一点线头。现在呢，往里面填充一点儿填充物。这个线头呢，咱们不要留得太短，因为一会儿呢，我们要把这一圈呢缝合一下。大家来看一下，咱们呢要缝合一下，让它呢这个口呢收的比较好看一点儿。咱们拿出绒绒线，或者大家呢有那种家里有填充棉的话，用填充棉也行。就把它呢先给塞进去，塞呢就是塞的比较饱满，但是呢又不要太满，太满的话呢可能会漏棉。大家先来塞吧。这个绒绒线呢我塞好了这个样子，而且呢我把这个大头针穿到这个线头里面了，咱们要把这个洞洞呢，就是这一圈呢给缝合一下。大家来看。咱们缝的时候呢，一定是按逆时针的方向，这个方向来缝的时候呢，这最后一圈，这上面呢是有12个辫子，那我们就是缝12次。调针的时候呢，是这样来调，每一个辫子都有两根线的，对吧？咱们呢只调起
靠近里面，也就是靠近填充物的这一根线，也叫内半针，咱们挑起它。每一个辫子都是挑起它，咱们要数好，一共是挑起12针。挑的时候呢，小心一点，不要让这个填充棉呢也给填弄出来了。一不小心弄出来的话呢，咱们一会儿再把它塞进去。那就这样，大家呢只挑这个填充物呢，往里面塞塞。咱们只挑靠近里面的这一根线。那下面这几针呢，就不再给大家示范了，大家呢就一一的挑起里面的这一根线呢，挑到最后这一个辫子这里。那这12个辫子呢，我都挑了内半针，把它呢给这样缝了一圈。缝一圈之后，现在咱们把这个线呢给拉紧，拉紧了这个口呢就收起来了。我这个填的填充物呢不够多，收起来之后呢，咱们再这样旁边找一个地方近一点，穿针一次。这样大家看，那它呢这个地方呢就很近了，就很小了，是吧？那最后这个线头呢，咱们把它给藏到这里面。藏的时候，如果这种绒绒线的话呢，针在这里面呢就有点生涩，没关系，咱们这样多来几次。断线，捏一下，调整一下。那这个小猫咪呢，它的主体部分呢就勾好了。大家呢要注意一点，就是大家来看，咱们呢不管就是怎么来勾吧，或者说有多熟练吧，它这个减针的部分呢，难免的它是会有这种痕迹的。所以咱们一般呢把它呢是当做底部，就是这个呢当做头部这样来。当然这就是一个小猫头，我的意思呢这个呢当做它的下面放在下面这样。现在我们来看这个脚部，这个脚呢它是有2个，咱们先看这个图解。脚呢是比较简单的，总共呢是勾2圈，第一圈呢是用圈起的方法勾5个短针，第二圈呢也是5个短针。好，那这个脚呢跟这个耳朵呢，它的勾法呢是一样的，只是针数的不同。这个脚呢是圈起5个短针，耳朵呢是圈起4个短针，所以我现在呢就给大家，示范一下这个脚的勾法。大家呢按照脚部的勾法，然后在圈起的时候呢少起1针，就可以把耳朵给勾好了。咱们来看，圈起呢也是就是环形起针法，拿出线。在自己的左手的食指上呢，绕2圈拿下来。这个因为它比较小，所以呢还有点难勾。不是难勾，就是勾的时候呢不太，没有就是大的那样勾着顺手。先立一个辫子针，接着呢，咱们在这一个洞里面呢。要勾5个短针，一，那勾完这一个短针呢，做一个记号，因为第一圈呢，大家是最容易找不到起始针的。一，再来。
那这样呢，咱们就勾了五个短针。勾完这五个短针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呢收口，合在一起，把这个圆拉动最先留的这个小线头。拉动的同时呢，咱们观察一下这上面两根线，哪一根线在活动？这一根吧。先拉紧活动的这一根线，拉紧它，那另一根线呢就抽紧了。再拉紧最先留的这个线头。好，现在呢，把这个线呢给断掉。钩针呢插入进去。在做记号扣的这个地方，咱们引拔结束。好，那这个呢就是第一圈的钩法，那第二圈呢就是钩一圈的短针。现在我要给大家说一下，大家看，这个是正面。看反面，反面的是这个样子的，就是反面的纹理不清楚，正面的纹理要清晰一点，因为咱们这个在勾的时候呢，它会成一个那个圆筒状，咱们一定要让它正面朝外。第二圈呢，也是勾五个短，哼，用力过猛了，勾五个短针。一，可以在这个上面做一个记号。咱们把这个呢，这样翻一下，这样弄一下，就让这一面朝外，这一面是正面嘛，里面的看到纹理很不清晰的，这个是反面，让它正面朝外。勾好之后呢，咱们引拔结束。那这个越是小，大家会发现就是这个钩针呢，离这一针呢好像比较远，没有关系，咱们呢。就在这儿，钩针呢，先强行的插入进去，引拔一下，然后呢，把它给抽紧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咱们断线呢，留一点线头，稍微长一点点，因为咱们一会儿呢，要把它给缝合上去。这个呢就是腿部的勾法，哎，不是腿部，是脚。这个就是脚的勾法。那大家呢，按照就是跟它一样的方法，只不过呢，咱们是齐成四针，把耳朵呢也给勾好，脚呢、耳朵呢都是勾成两个。现在呢，这个耳朵还有腿部呢，我都勾好了，勾好了呢。我们呢就需要缝合了，这个缝合呢，绝对是一个大的工程。我每次好像都这样说，因为呢我在勾好一个玩偶之后呢，我都算了一下时间，我一般缝合呢至少得半个小时，没有很夸张，因为老是感觉自己缝的好像不合适，就拆拆缝缝的，所以呢大家呢就是一次性没有缝合好，这太正常了。根本就不用理会这个问题，多缝合几次就行了。那这个缝合呢，就是大家呢先找一下位置。这个现在呢，我就是给大家示范，因为呢，我一次性呢，不会缝合的很好看。大家呢不要看位置，就看我给大家说的方法就行了。
这个耳朵呢，咱们一般呢是在，你看这不是有中间吗？中间的中心，在这呢，先用定位针呢先定一下位。那左右两边的耳朵呢，尽量是对称的，不是尽量，一定让它对称。如果不对称的话呢，就再缝一次。就假设说咱们觉得这个耳朵这个位置挺好的话。把它给缝，耳朵跟腿部的缝合方法呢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位置不同，所以我就给大家示范，示范一下这个耳朵。先穿上大头针，我自己穿好。那我穿上之后呢，这个耳朵咱们先把它呢，这是。现在尾部呢，先这样缝一下，这里面不用填充什么东西。咱们找一个觉得挺合适的位置，把这个定位针呢取掉。咱们可以先把这个耳朵放上去，然后定位针再插进去，定一下位，看一下是不是合适。把另一个耳朵呢，也按照刚才我给大家说的方法呢，给缝合好之后呢，咱们也用定位针呢，这样。插进去一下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它是不是对称，位置是否合适。定位针呢，就是起这个作用的。我这个就是给大家示范，就是让大家知道呢，这个定位针呢怎么用的。觉得挺合适的话呢，就不用再挪动位置了。现在呢，咱们开始缝。缝的时候呢，定位针先不要取掉，万一缝着突然。定位针取掉了，可能忘记位置了。因为是同色系的线，所以呢，大家针脚呢小一点，它基本上呢没有什么痕迹的。也就是咱们缝衣服的方法，不过我呢是喜欢它在别的地方这样，它穿到别的地方一下，穿到别的地方一下之后呢。这样，咱们是从哪儿出来的，再从哪儿进去，这样是没有痕迹的。再到这儿，每次都很纠结，想着让大家自己缝吧，怕大家呢基本的方法不会，但是呢给大家示范的话，这个我也不确定自己一次性是不是能缝好。但是呢，这个方法呢就是这样的。那就缝不好的话呢，我自己就再拆掉。就是方法就这样。咱们缝好之后呢，剩的这些小线头，把它呢给这样藏到里面，藏到里面一下，再剩的线头呢剪断就行了。另一只耳朵，包括这个腿部，咱们呢都用这种方法来缝。这个腿部呢也是先把它给，捏扁缝一下，位置呢找准就可以了。眼睛，这个我先把它给拿掉。眼睛呢是这种黑豆眼，咱们仍然是先用这种定位针。找到觉得挺合适的，比较合适的位置。这个眼镜呢，大家可以呢，中间稍微的靠下一点点。我这个是不是靠下一点点？我觉得我这个眼镜感觉还挺好看的，有点自夸是不是？眼睛在这儿。哎。这边，
找两个比较合适的位置放眼睛。那这个眼睛之间的距离呢，大家呢就是宽一点、窄一点的没有关系，好看就可以了。找准位置之后呢，就把这个黑豆眼呢塞进去。这个黑豆眼呢，很多新手呢会觉得它这个下面部分太粗了，这个没关系，咱们就强行的这样转着，它就塞进去了。这样，如果大家呢想让它更牢固一点的话呢，塞进去之后呢，可以用热熔胶，热熔胶看有没有。就是那种小胶棒，咱们呢可以稍微的粘一下。我现在呢手边没有那种小胶棒，这样强行的多塞几次就塞进去了。那另一个眼睛呢也按照同样的方法，可以塞的同时呢调整位置，如果觉得不合适了，就把它给拔出来，这样旋转着拔出来。再找合适的位置就可以了。我看一下还有什么。这个小嘴巴呢，咱们是用这种颜色黑色的线穿上家用的这种手缝针。那这个黑色的线呢，就是可以用咱们这种中粗的这种牛奶棉，把它呢，它是由几股合成的，多股合成的，抽出其中的一股，或者呢是两股都可以。我这个。用了几股？用了一股。十字交叉，缝在眼睛的中间，这样十字交叉。我现在是给大家示范，因为我这个眼睛的位置还没有确定。这边呢，留一点线头。我觉得我这个缝合方法应该是最笨的一种方法了，肯定有姐妹有更好的方法，那就用自己的方法就好了，就是缝个十字出来。从这边呢再进去一次。就这样，缝个十字出来就可以了。那我看一下，还有这上面的这个小点缀。那这个小点缀呢，咱们用大头针。那这个线呢就不用劈开了，直接呢就是比较粗的线，随意的在这上面缝三道。大家看，这个是不规则的，随便缝三道。现在我们要学习尾巴，这个尾巴呢，我是就这样弄了一个小圈儿，用的是辫子起针法。这边呢也留一段稍微长一点的线头，我们一会儿呢缝合上去的，打一个活结，把钩针呢插入进去。这个呢，我们是看这个尾巴部分呢是。8个锁针，锁针呢，也就是辫子针。这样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当然，大家呢想多勾几针呢，这都没有关系。稍微抽紧一下，现在呢，把这个尾巴呢，咱们给缝上去。咱们找一个位置，这个位置不一定合适，就给大家说一下方法。咱们呢，从这儿插进去，
然后这个线呢，还有比较长是吧？咱们在这个里面穿一下，多穿几次，让它呢牢固一点。这边呢，咱们也是穿到这个大头针上，这种塑料大头针呢要粗一点，就好穿线。它有时候呢，不是有时候，经常性的会把里面的填充物呢给捅出来。我们一会儿再把它给塞进去就行了。这样，这个小圈呢就出来了。这个线呢，咱们在这个玩偶的里面呢多藏几次，断线就可以了。现在呢，我来检查一下。哎，这下面这个部分，这个呢是腮红，大家呢用自己的那种小腮红，在这个眼睛的下方呢，点缀一下，这样呢看起来比较可爱一点。耳朵、腿、眼睛，这个，还有尾巴，没有了。那关于这个小猫咪的教程呢，咱们就讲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购置愉快。咱们下一集见吧，拜拜。